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咯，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，或者扫描 QR Code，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请大家继续分享。一个小女孩，她才5岁，结果她发生不幸。这个就是呢，就是我们刚刚讲说做器官移植，有时候你就是本人意愿也很重要。那这个是很多年前的一个例子，还蛮不幸的是，这个小女生大概4、5岁而已，送到医院来的时候呢，其实外表看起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可是她是脑部重创，因为脑部重创，然后后来病危，就是有判定脑死这样。那这个后来他们去了解，就是说，因为家属有决定做器官捐赠嘛，所以他们才去了解一下他的家庭状况。是这个妹妹本身，单亲，妈妈已经过世了，然后爸爸因为又中风，所以他这个孩子其实从小就是跟着舅舅啊舅妈一起生活的。然后当然他们不免也怀疑说，像这种状况有没有家暴的可能？也许有。那可是因为那个是很早年的时候，所以他们其实没有这么好的一个通报机制啦。那当然就是说，既然家属说要捐，就赶快联络一些受赠者这样子。那可是当然他们也觉得是事情略有蹊跷，就是说他的这个舅舅啊，就交代他们说啊，能捐的都捐，能捐的都捐，就是还蛮果决的这样。那当然一般会觉得说家属通常还是会有点舍不得嘛哈。那但是他的反应是这样子，所以他们就有点印象。然后后来当然就是联络完这个受赠的这个对象之后，也做完手术了，就没想到有一天啊，这个参与到这个过程的一个儿科的加护病房的护理师，他就跟他们讲说，我昨天梦到那个妹妹。他来跟我讲说，我要我的器官，你把我的器官都还给我。他就醒来的时候，对，他醒来的时候，他当然就是因为心有挂碍，就觉得赶快要跟同事讨论这个应该要怎么处理。可是事实上也没办法怎么处理，因为你该做的过程什么也都已经做完，手术也做完了。然后当然他们心里也很不舍，觉得说这妹妹一定是也觉得自己就是很不甘心这样子。是啊是啊。后来很妙的是这件事情呢，因为他们事后也都会做追踪嘛，会做个案追踪，了解说接受器官这些人的之后的状况怎么样。很妙，所有接受他器官的这些后来都没有顺利的存活。就很妙，就接受的都几乎都，因为这妹妹其实可能不愿意哈，对，所以结果太小了，她个人意愿其实是，所以他们才会说，其实他们真的第一线在处理这个器官移植的这个工作人员，他们会知道，就是说不能太勉强，对，有些事情如果比方说案主本身也好，或家属本身，他们只能就是劝导，或者是。劝募，但是他们绝对不会勉强，你不要，他们不会要勉强，因为勉强的结果也不好，你也不可能问他了。对，但就是说，所以为什么我们最近现在一直在推说，有些什么生前你要怎么样让自己可以表达意愿啊等等，對對對對，但你说这种意外的很难讲。那边叫你表达意愿是啦，所以这个很明显就是他可能生前有一些故事在里面。是，那 Kitty， 你说你外婆有回来哦，已过世了还回来哦？对，哎呦。这个其实我外婆她在去年11月的时候安息嘛，那我先讲就是这是前两个礼拜发生的事情。就我两个礼拜前，我想带小孩去看电影，那我因为我就是妈妈都会比较想要贪一点便宜，想说买优惠票，因为优惠票是230元，那如果到戏院的话，小孩子是290，那大人是310，那你看我买230省很多哎，那我就开始打电话去里长办公室啊，或是有卖那种优惠票的，不要笑。挖出来卖钱，对，不过这个叫省钱，这不叫贪便宜。对对啊，省钱能省则省嘛。然后就打下去，很多就是窗口，比如说像是在网络上订票的，也都查询，都发现都没有优惠票。那可是我女儿又很想看电影，我不能跟她说啊，票很贵又不行。那想说好吧，那就带她去看。然后到了晚上，好笑来了，我姐就因为我姐灵异体质嘛，很容易有东西可以跟她沟通。我阿嬤现在全世界都知道你姐姐有灵异，对，而且日文讲得很好。然后我阿嬤就来了，然后就跟我姐讲说，这吼就拿两叠戏票哦，说这吼好嘎红，因为我台语叫嘎红嘛，你后也提去看。然后我姐就心想说，这个是阴间的戏票，人间也不能看呐，还两叠很大一点，因为我阿嬤可能知道
我有需求，我需要使用。我姐说，在我阿嬷到家里的时候，她有看到就是门口有一个穿黑色西装，啊，高高的在门口等她。然后我姐也没有多问什么，可我姐印象当中，我阿嬷来说，哦，西装打扮够伪装哦，啊，够穿黑花洋装加碎哦。然后我姐隔天就跟我妈讲了这个事情，可是在这就是在。这个事情发生的那几天，我姨妈又梦到我阿妈，我阿妈背一个小孩子，然后手上牵两个小孩子，啊啊，还有一个手是还要抬拿两颗高丽菜哦，然后就去探望我阿妈，然后也是化妆化得很漂亮，然后我们就在想说，到底这个是谁？就是这些人，然后还有场景是谁？然后我们就想说，那我们就去看，因为当初我阿妈过世的时候，烧给她东西的是我妈妈跟我表弟，所以他们就在看那个照片，就发现到。他们有烧三个小孩给我阿妈，就想说啊，怕我阿妈孤单嘛，啊，想过烧三因啦，最宽嘛，所以我阿妈背的那个跟牵的两个就是那三个小朋友，然后他们看到那个高高的，因为有烧车子，有烧司机，所以他是司机，然后那套衣服呢是摆在我阿妈棺木里面都要摆衣服嘛，对，是那件花花的洋装，啊，我阿妈平常是就是都不抹粉的哦。可是那天抹很漂亮，是因为有烧几啊 ，N 级追婚哦，就可以对，所以其实我然后有收到，对，都有收到，然后像最近对，然后清明扫墓嘛，刚过，然后我舅舅原本是讲说啊，妹哪边听拜妈，就叫我妈说你就代表去就好了，我们都很忙，就当天晚上我阿妈就跟他讲，甲贡卡成功，哎，你未使无来看我哦，你大家人拢爱来哦。所以其实我们自己就是家里在讲啊，其实我阿嬷现在就是我们家会走一走啊，然后舅舅家会走一走，就现在都有这样子在来回这样走，就在这样我们身边这样子。对啊，一楼李老公阿嬷戏票在阴间的。对啊，啊我们怎么看？对，我有个朋友他最近觉得说，伊嘛去扫墓。对，伊讲哦，现在哦。他说做到像到他要把它烧掉都觉得可惜，到这么逼真的地步。有个朋友是琴师哈 ，Kim 叔哈。对，伊咧吼，伊就是他是一个那个专门咧做迄个弹琴的迄个琴师啦。啊，因为拢去咧迄个做殡仪馆吼，有人那咧做孙啦吼，啊有当啊人那咧做仪式的时候、告别式的时候，拢有去遐咧在讲。弹琴的对，因为有人在唱曲，啊嘛有人在弹琴。有的人就唱经嘛，唱经啊，拢一定个整套都有一个弹琴的。好，那一天他在，其实伊迄天因是去做巡啦。结果伊做的时阵，中间拢会有休困的时间，休困的时间他去上厕所。上厕所佮回来的时阵，伊一块椅啊，因为咱弹琴的有一块椅啊好坐，迄块椅啊他叫用压去，啊压去。他就是想要休息，因为那个时候其实还在休息啊，又跟要休息啊，找找无椅啊，啊，总爱看隔壁间，因为迄种一间一间的，跟迄个告别式，唔是只卖，跟咱讲差不多十几年前，啊，就一间一间隔壁间，迄种伊就去，啊，伊也看迄顶啊，迄个查，啊，佫是一个年纪很大的老查某，对哇吼，啊，就摕迄个椅啊，伊从迄个椅啊佮夹来，啊，因为因所有人大家拢去外口咧食薰啦，迄阵啊佫会使食薰，啊，将薰伊就佮夹来，啊，夹来就坐入去，伊从渐就袂走啊，对不对？啊，较等下换因这边开始啊，因为咧出勤的时候，伊管啊安尼坐落才一直爱困啦，迄个我都有困耐，安尼真爱困，啊，都一直敢那一直要困去，一直要困去，啊，其实迄个是查甫的，他就会就讲。伊嘛唔是啊，伊总啊敢那讲一句啊，哎，恁牛奶嘞吼，恁牛奶嘞嘿，啊，这是啊，唔是爱困鬼是哦，啊，无奈安尼，哦，我这即块椅啊坐落啊，一直爱困安尼就对，一直爱困安尼，啊，结果安那一个甲错了后吼，就讲了后吼，哎，啊，怎啊，才无爱困哦，才精神拢好起来，哎，精神拢好起来，不过足奇怪咯，一粒目睭，一粒目睭哦，是正蕊哦，那个正蕊的目睭是安尼看掉的。伊安尼就去，安那从安那要家去，就是睁不开，但是睁不开，它是一个眼睛，一个眼睛，这个眼睛是开的，这个眼睛是盖的，睁不开。啊，睁不开怎么办？因为迄段阿哥在走，对，因为外口弄阿哥人迄个贴布哦，还迄透明的贴布，装个贴布个贴那个大嘞，那个拖一定啊，怎么个吊管？就这样子哦、喔，就这个代志就做啊。但是即马迄个甲拆来，伊就是搁砍落来，砍落来啊，就你目睭安尼。
嘿，他就很觉得很奇怪，讲啊，这当时是在安怎？啊，那后来第一点，他一定是看眼科嘛，刷了东西看眼科，看眼科，眼科甲检查。好在他，你刚刚讲的是他是右眼，右眼，你那左眼都要去看左眼科哦。嘿，但是我跟你讲，他右眼跟左眼还有关系哦，因为就是对方左眼科有人姓左啊，因为迄个哦，这我刚讲说他迄个伊去甲提伊啊，迄个迄个是一个查某，所以查某他才让他右眼哦，嘿啊，所以伊右眼啊，所以这样就很奇怪啊，都去看眼科，眼科是不是爱检查这个神视神经啊什么一大堆拢啊检查，无代志，拢无代志啊，啊无代志，唔过嘛就这类就禁未去，我们要。看几率还要把那个取一个尿样，然后就这样子啊就后来没办法，结果眼科医生跟他讲说，嘿，你这个状态要不要去检查一下心血管？一共心血管也有可能会让这样子。哦，结果伊就真正过去检查心血管，心血管一个走去迄个我们那个很大很大那家医院，嘿。个智慧哦，因为伊个要检查，有当啊，你若毋是真正虾米严重，伊还阁爱改阁改治疗。好了，去检查啥？去。诶，对这个改变哦，搁插一个，伊就要去做验迄个，做啥？那个叫什么？诶，心血管就导管，导管做心导管，好，心导管无代志，但是迄个目睭就是安尼，但是因为伊去做的中间是毋是爱三工，去做心导管爱三工，结果安那咧，含伊咧出量出量量勤迄个查某，吼，因为安那就怎讲啊？你若转去了去看眼科医馆，啊，他们就会说嘛，讲啊，就怎爱去即马去咧病院咧看检查什么心导管，啊，现在拢无迄款，结果伊来甲看的时候，伊甲讲。其实你讲吼，你去给迄只医啊，时我有看到迄顶面坐一个查某啦。哎呦！嘿，你家己也该坐，啊，佮刷落去，佮共念，佮共讲迄句话，我实在是要甲你讲，但是我唔敢讲，因为佮铁迄个，因为迄个做恁牛奶呢。嘿，迄个亲属是足铁气的，啊，就没有办法，伊就爱讲，哎，你是不是去问神一下？结果伊怎啊真正讲好啊，无来问神。结果伊问神的时候，问神讲你就是去搭得罪着，你就无用的。哦，嘿，啊去得罪无？啊，即马怎啊要安怎？啊，即马爱去甲下死的啊，怎走去买啊？因为迄个结果，迄个去讲一个原来做孙，怎去走去问迄个那个葬殡仪馆的迄内底的员工去看迄工时间，迄工是到底什么人在做？因为拢有登记，啊再去看，结果讲迄个伊有住址嘛，走去引导，伊买一挂花，买一挂碗，啊去引导去下死的。哦，奇怪的是，伊迄个目睭本来一直拢安尼用过一条。用一个迄落安尼甲吊条，安尼甲扣在这里。啊，伊讲伊做唔人的时阵，佫带一支乌目镜。啊，无伊想讲买卖去，啊，伊讲迄个讲袂使，人拢减迄落，所以讲我拉去共做唔人。啊，就这样子下来，对不对？哎，迄去甲拜了，哎，把酒坛金起来。哦，那个眼睛敢那迄个怎啊金起来？是，所以医生有没有想做心导管检查？你就去搬一张椅子就 OK。站着就好了，站着。